伙伴们，大家下午好。就是首先给大家说一说，这一次我们简单的介绍几个内容啊。先来开始，首先第一呢，就是介绍凯文的网络，然后就是这个凯文的网络，它现在第二次测试，因为它第一次测试是在小狐狸上面，那么我们第二次测试怎么做呢？就我今天一步一步跟大家说吧。首先，凯文的网络，大家需要下载它的那个这个钱包叫Curl 什么钱包来着？反正在韩国出的那个钱包。然后下钱包的地址我放在这个下面的链接啊，然后再进到它的这个官网，这个官网就这个。进了官网以后，然后在这里它会，比如说我现在连接你的钱包地址，连接以后，如果你第一次上的话，它会提示你要不要通过设置它的网络，然后你通过了以后，就在最下面找到这个Carla 这个测试网络。测试网络以后，第一步就要拧水龙头，因为它现在我跟你说，它水龙头主要是三个方式啊。第一个就是推特，连接推特以后转发它的推文，然后再把那个推文的链接放到这里，然后再 climb 就可以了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去电报群，然后进入它那个 facet 的这个频道，然后把你这个复制进去丢进去就可以了。第三个就是这个叫摇骰子，就是你每一次摇，我跟你说，它这里最麻烦的是，像这个2个小时能到账，就是这个测试网络，这个推特这个有300枚，但这个1到10枚每天都可以摇一次，但是大概要我是680多，前面还有68000多笔交易，因为它测试网络，所以本身也就比较慢。然后如果拧完了以后，我们要明白我们要做的任务是哪些。首先第一个，我们要 climb 推特，完了有 return 推特 like 推特，然后 follow 推特，然后就这些，然后这些就是取决于我们获得多少选票，我们的选票越多，就是空投的是会越多的。然后我们怎么样来获得这些选票？像这前面的这种社交的任务我就不说了，因为你这个都不会，没办法。主要就是说这个赞助者和这个Stack 质押的这一块，它主要是在这里。我把它翻译成中文，给它简单一点吧，好吧？比如说我就进这个雪崩的这个，它首先它就是我们就点一下这个赞助者，然后再成为资助者，然后就可以了。然后比如说你这一路授权，然后找一个比较好的池子，然后就可以了。就可以把自己的这个授权进去了。只要你能成为资助者，然后他这个任务就完成了。然后至于验证器呢，就要成为搭一个节点，知道吧？要搭一个节点。然后提案这些都还没有，代表团也就是用于委托的，你可以成为委托人，然后继续，就这样，主要就是把这个成为委托人和资助者这2个完成了就可以了。完成了以后，基本上这个你就等着吧。如果是搭节点的话，没事来看看就行了。这是第一个啊，就关于这个 Carl。第二个就是Talksoft，因为 Talksoft 呢是与 Coinest 齐名的，当然了，它也有一些垃圾项目。我跟你说，好项目也有，垃圾项目也有。好的项目就是 IVX， 就这个雪崩，就是在它那个上面进行 ICO 的。垃圾项目当然呢也经常破发，所以大家还是要选项目。但是他现在呢，他自己搭了一条这个新的这个链出来，说是第3版了嘛。然后其实我建议大家可以去尝试着做一下，因为也许他后面有新的动作了。因为大家也知道 UP 主我是一个专注于打新的这样一个 UP 主，然后他其实没什么很大的操作，进去以后就是你就直接实名认证。然后完了以后该上传。有很多小伙伴问我能不能用中国的，我建议你尽量不要用中国的。然后因为什么？因为用中国的，也许你现在这个就能，因为我不确定它
搞新版本，它是为了发币还是为了以后的打新？如果是发币的话，那没问题，应该能拿得到。但是如果以后打新的话，它应该会大概率不允许。然后因为 Tokensoft 还是可以的，建议一定要多做一些账号吧。然后第三个就是，大家知道前2天我不是撸了一批马蹄嘛，然后撸了马蹄，然后我就看这个 Mesh Swap 这个，你看这个质押，我质押的2700%，这个其实还有个更好的，就是因为它现在你把它撸来的质押进去，现在一个大概可以卖，我当时撸完以后卖的话还是比较便宜，现在就是我看看啊。现在可以卖18点多，我当时14就卖完了。其实它这个就是我很建议大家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现在你看啊，它马蹄里面就锁了1个亿了，完了以后，包括它的机枪池里面，我看这个收益挺高的，2000%。当然了，你不需要去搞得太猛，知道吧？因为你搞得太猛的话，有可能会损失掉你的全部收益，全部的本金。所以我是把利润丢进来，反正项目方送的就无所谓，是吧？希望能给大家带来帮助。我建议大家机枪池就是做这个就可以了，这2个。然后这个government 呢，它是第一，你可以锁，它是一个锁仓的，它锁仓有锁了1个月、2个月、4个月和4个月、8个月、12个月、12个月 A。它这个8倍的，就是它的这个给的一个治理的给的这个 V Mushroom， 然后 V Mushroom 用来投票，你像我投在这里面，比如说你最高可以投多少？比如我把我所有的选票都投在这里，投在这里以后，我又增加了34.74%，然后就是它大概就是把这个池子的收益再给你这个有票的人，不知道解释清楚了没有？反正大家看看吧。有搞的就弄呗，对不对？好吧，就这样了，谢谢小伙伴们，大家下次见。